直至北半球的盛夏，国土大多处在热带的印度怎一个热字了得？印度人为这天气感到痛苦，却还是先得咬牙挺过炎热的6月。女人顶头纱，男人光膀子，水壶是标配。印度高温每年带走千条生命，热死人悲剧为何不曾消停？虽然我们在夏季常把热死了3个字挂在嘴边，但是印度人却从没把它当成玩笑话。自1992年以来，该国就有约25000名老百姓死于高温，仅在2015年里，因热致死的人数就高达2040人。在5、6月热浪的侵袭下，印度北部气温可高至50度，就连原本繁忙热闹的首都新德里的街道上的人烟稀少。有研究表明，当外部温度超过38摄氏度时，人体仅通过汗腺排汗，很难维持正常机体活动，因此极易中暑。所以在印度4、50摄氏度的高温下，如果未采取任何应对措施，没有人能顶得住。但世界上还有无数个地方同样在经历酷热难挡的盛夏，为何印度因热致死的人数却如此夸张？除了人口基数本来就大以外，一方面印度贫困现象极为严重，死于高温的人群中大多为穷人、乞丐、流浪者、建筑工人等，他们因生计或无处安家等原因不得不暴露在烈日下。对于其他群体而言，情况也没有多理想。根据国际能源机构的调查，仅有 5% 的印度家庭配有空调，与日本的 91%、美国的 91% 比简直低得可怜。空调配备率低，主要是因为贫穷对生活质量的限制。另一方面，印度基础设施极为落后，街道上缺乏专供乘凉避暑的区域，即使政府要求地方开设流浪者收容中心并配备空调，现实中大多收容中心只有几台小风扇，有些甚至还没有窗户，这导致收容中心室内温度比室外还高，因此许多流浪汉宁可睡大街，也不愿踏入收容中心。各地为避暑出奇招，便宜却有效。虽然印度热死人的情况仍存在，但近2年里有所好转。2016年因热致死的印度人同比减少近50%，2017年死亡人数更是进一步降至200人。这说明印度政府确实认清了问题的严重性，既加大了公共宣传力度，也采取各种举措以应对高温天气。最基本的就是对群众进行免费供水。安德拉邦通过媒体进行宣传，提醒老百姓出门做好防暑措施，并要求政府与非政府组织设立街头饮水点。艾哈迈达巴的政府也要求在贫民窟的屋顶上刷白色的反光涂料，这种涂料能使屋内温度下降最高5摄氏度，同时还确保医院配有充足的医护人员。当然，艾哈迈达巴德还想出了一个低廉却十分有效的方法，全天敞开城市花园大门。要知道，城市花园平日里仅在夜间开放，但面临特殊情况，城市管理者只希望通过此举能够让街边的流浪者、小贩、车夫、交警等进入公园，在树荫处纳凉降温。印度政府这一系列廉价简单的招数确实能为印度百姓带来一丝清凉，但治标不治本，人们或许更希望在炎热的天气下能待在配有空调的屋里，如果不得不外出工作，则能提供专门的避暑点。如果像中国一样还能领高温补贴的话就更好了。目前解决印度高温致死的根本还是要解决印度严重贫困、基础设施不完善等问题。全球能源供需市场风云变幻，当我们紧盯原油、天然气暴涨暴跌曲线时，殊不知传统能源的价格同样刺激。最近亚洲前4大煤炭进口国中国、印度、日本以及韩国的需求罕见起步增长，于是推动亚洲煤价升至数年高位。澳洲动力煤指标纽卡斯尔港动力煤油价格指数上周收于每吨108.89美元，逼近2月
底触及的2012年3月以来高为110.60美元。纽卡斯尔现货煤价格周一升至每吨114.50美元，为2016年11月触及114.75美元以来最高位，114.75美元为2012年3月以来高点。这一组数据传达的信息似乎与我们的传统认知不符。尽管燃煤会导致空气污染和气候变迁，越来越多国家呼吁使用清洁能源，但煤炭需求依然旺盛。亚洲4大进口国对海运煤炭的需求同时增加，导致煤价甚至不降反增。汤森路透供应链和大宗商品研究编制的船运追踪和港口数据显示，今年前5个月，中国从海运煤市场上进口了 1.045 亿吨煤炭，这较2017年同期增加了 10.2%， 或1070万吨。第二大煤炭进口国印度在1到5月期间进口7740万吨，较上年同期增长 3.3%， 或250万吨。今年1到5月，中国、印度、印尼和日本自海运市场的煤炭进口总共增加了1610万吨，供需差距由此拉开。进口增加的同时，没有新的供应商，于是导致煤价上涨。这时候，美国和俄罗斯便抓住机会适时而入。美国1到5月出口4170万吨煤炭，较去年同期的3630万吨增加 14.9%。在这4170万吨中，有1470万吨运往亚洲，高于去年同期的1210万吨。俄罗斯的情况差不多，总出口增长 9.8%， 或710万吨至7980万吨，其中3320万吨出口至亚洲，增长 11.8%。美国和俄罗斯趁煤价上涨，加大对亚洲的煤炭出口量，这背后是亚洲市场对煤炭需求扩大，看似与世界绿色能源潮流不符，但让整个亚洲钢铁行业的脉络逐渐清晰。原本来自美国的煤炭，因为运费成本高，在亚洲市场并不受欢迎，但多数出口至亚洲的美国煤炭适用于制钢的焦煤市场上，动力煤价格突破每吨100美元，用于炼钢的美国煤炭的价格就变得可接受。中国的去产能目标即将达到阶段性标准，产能开始慢慢回升，对钢铁产量和煤炭的需求量均开始回暖。与此同时，印度以及东南亚国家仍旧对基建项目保持极高的热情，特别是印度在2018财年钢铁产量有极大的回升。2017年开始，印度政府直接采取措施保护本国的钢材生产商。中国关闭了很多非法的钢材生产工厂，也助推印度粗钢产量增长。印度的钢铁工业部的数据显示，在截止2017年12月份为止的2018财年前9个月中，印度生产了8670万吨的粗钢，2017财年同期的产量则为7396万吨。在过去的13个月当中，印度已经成为钢材的净出口国，并已超越日本成为全球第2大钢材出口国。由此看来，亚洲地区煤炭需求量上涨，并不意味着各国开始对节能减排倦怠。能源市场与制造业紧密相关，关系国家发展的基建项目又与钢铁产量分不开。因此，不管是煤价提升，亦或是美国煤炭在市场大受欢迎，都和亚洲国家本身制造业不